一提到李玉刚，说哇，星光大道出来的，哇，他的新贵妃醉酒，我们到 KTV 就唱。小孩子会说哇，这个叔叔我们知道，他的刚好遇见你，我们小朋友我们都唱。但是其实我有一部分一直追随了我很多年的粉丝，他们是因为我的戏剧。那我会用一生当中来演绎王昭君，无论任何时候，只要他我认为他有瑕疵，我都会去把他朝着一个完美无瑕的方向去努力。这块有九只小碗。对，我发现它比较特别啊，都是破碎的一个。因为它背后的意义，它代表着说人生当中的不圆满。嗯。对，御空间的二楼。来到这，我觉得特别震撼，就看到了很多您走过的地方，而且包括那边的服装啊，来到之后就。这个展厅我们现在就把它当做一个昭君出塞这个剧目的一个小的展厅。中国四大古典美人中被称为落雁的王昭君，一生颠沛流离，用无比宽阔的胸襟走出了一条属于自己的壮丽诗篇。她的一生都在行走，她的行走如史诗般壮烈。2015年的时候在北京首演了4场，然后在全国演出的订单非常多，但那个时候就决定说我先把它停一停，我认为好似离我想象的这台剧作的标准还差了一点点，我认为我可以清晰地把这个故事讲得很明白了，但当我在舞台上演出了之后，我突然之间感觉说我并没有把王昭君这个故事讲好讲清楚，所以当时我就告诉自己先停一停，有朝一日把它再搬上舞台的时候，一定是你想得清楚的时候。所以一出剧目想让它成为经典真的非常非常的难，能够像梅兰芳大师的《霸王别姬》《贵妃醉酒》能够成为百年经典，那真的是非常不容易。我特别喜欢这个人物，我也是将17岁多一点，然后离开家乡，四处漂泊。最开始是在餐厅做服务员，后来就开始改行做歌手，做男歌手，这是肯定的了。从男歌手做的不是很好，就开始男唱女声，最后男扮女装。那辗转就是10年，全国各地的到处到处的跑。那10年是漂泊的10年，那所以我在读王昭君这个人物的时候，也能够暗合到自己曾经的经历。所以王昭君这个人物还有他的一生以及他的精神似乎也是我前方的一个明灯，尽管她是一个千年前这样的一个女子，但是她仍然是我心中的偶像。我出生在吉林公主岭下边一个非常非常普通的一个农村，家里连电视都没有我们家连广播都没有。我父亲记得有一次买了一个广播，我在广播里听到了邓丽君的歌、李谷一的歌。因为我父亲那个时候在供销合作社上班，然后可能从那个合作社拿过来加一个，说试听一下，然后就特别央求我爸爸，我说把它留下吧，有一个小广播，我说你把它留下吧，留下吧。但是，在家这个广播在家里待了3-4天之后，我父亲还是送回去了，因为试听的时间到了。可能还要花几十块钱吧，然后就送回去了。小时候和音乐和艺术和这个信息的通道是太闭塞了，那是一个大环境的问题。上星光大道之前，我自己呢是在民间的舞台演出，确切的来讲在夜总会那样的一个演出，我认为说总之我在那样的地方演出，我不会告诉别人。从家里出去十年，父母无数次的追问说做什么，我从来没跟他们讲过，都是一些善意的谎言。
像我的这种演出的方式和形式，我自己选择了，是因为我只有这样的去，才能够我认为有我自己的价值，我才能够被别人所利用。因为我原来做男歌手的时候，基本上就是属于残次品啊，就是属于就是说别人都可能说的，哎，别人在换场的时候我可能去顶一下，就属于这种跑龙套的演员啊，然后去跟演个小品呢，然后去在幕后给别人配个音啊，是这样的，那永远都得不到重用。突然之间会了男唱女声之后，老板第一次让我登上了舞台，让我自己，哎，你可以独立的唱一首歌，那我就这样的生存了下来，保持了这种方式。做一个戏剧人是非常苦的，做一个舞台剧演员也是仍然，所以几乎就是我平时演出商演赚来的钱都投入到舞台剧里面。但是戏剧你都知道它是小众，你想我唱了一首歌它可以影响几亿人，但是我做了一台剧，哪怕是招进初赛，我在北京连演六场才是六七千人，它跟我的一首刚好遇见你50亿的点击量怎么能比拟得了呢？他们之间的这个很多的数据都是不可以对等的，一台舞台剧可能投资500万、800万，但是一首歌找好词曲作者，我自己来演唱编曲，那他的投入非常少，他会得到的效果非常好。那做戏剧是非常非常苦的，尽管大家对我的印象还是原来的印象，但是渐渐的大家会知道有一个对舞台非常痴迷的人，他叫李玉刚。像我